刘翔是当年的奥运会跨栏冠军，可以说是中国人的骄傲。刘翔后来的恋情备受大家瞩目，他的初恋是同为运动员的吴莎，与吴莎分手后又和葛天相恋，恋爱没多久后两个人便闪婚，可是这场婚姻仅仅维持了9个月，两人便离婚了。刘翔最终还是选择了和初恋吴莎重归于好，两人在斐济岛低调结婚。近日，刘翔携妻子吴莎一起逛商场购物，刘翔身穿一套黑色运动装，头戴帽子，戴了一副黑框眼镜，吴莎则身穿一件白色 T 恤，背了个银灰色挎包。不过值得关注的是，吴莎不同于以往，竟然把头发剪短了，成了一个假小子形象，而且偏红色的头发，显得素颜的吴莎很是憔悴。刘翔和吴莎两个人大包小包的买买买，显得很是恩爱。不过有网友看到后却吐槽起了吴莎的长相，认为吴莎的长相比起刘翔的前妻葛天差远了。真不知道刘翔为什么会选择离开葛天而和吴莎重归于好。葛天是刘翔的前妻，也是娱乐圈中的一位女星，她与刘翔的恋情也曾轰动一时。不过葛天后来的负面消息不断，被曝出与刘翔离婚是由于假孕逼婚，遭到了刘翔家人的不满，后来还与吴莎两人隔空互讽对方整容。当然最出名的还是葛天拍过一段裤裆摸手雷的桥段，雷到了一片网友。真不知道葛天为啥会接这样的戏呢？刘翔对于现任妻子吴莎应该是真感情。刘翔曾在鲁豫的采访中眼角湿润的表示，在与吴莎第一次分手后，自己一直很消沉，很佩服吴莎的坚强，现在也很感谢吴莎能够重新接受自己。自己对于和葛天闪婚闪离不后悔，也许走过这段弯路，他才会更加珍惜和吴莎的感情。重逢是最美好的邂逅。刘翔携妻子亲密逛商场，吴莎短发素颜显憔悴。网友，比葛天差太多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谈谈你的看法。